深夜十点陪你读书，这里是十点读书，我是主播佳音。那么今天我们想和大家分享到的文章是《小窗幽记》，让人生更精彩的四个法门。中国的文人常常有一种悲天悯人的情怀。明朝末年，有不少文人看透了官场上的尔虞我诈，决意仕途，选择隐居山林。陈继儒便是其中之一。为着心中为生民立命的责任感，他虽然放下了身外名利，但是放不下芸芸众生。他时常透过书房的小窗望出去，看着外面的落英缤纷，思考如何让世人能够在这样的一个时代活得更好。怀着这份对世人的怜悯，他写下了《小窗幽记》。《小窗幽记》与《菜根谭》《围炉夜话》并称为中国修身养性三大奇书。清代陈本敬赞美他说：“谢天地之秘籍，携经史之精华，语带烟霞，蕴写经史，醒世持世，一字不落言全。”阅览字里行间，你会发现人生的处世之道便在书中这四个法门。安详是处世第一法，谦退是保身第一法，涵容是处人第一法，洒脱是养心第一法。一，安详是处世第一法。人生在世，所有人都可能遇急遇险，急躁必然乱心，从容才能生智。林则徐年轻时是个急性子，后来他为了让自己遇事克制，就写下了制怒二字挂墙，时刻警醒。有次他处理公务，忍不住怒气摔碎了一个茶杯，这时他看到了墙上制怒的牌匾，顿时冷静了下来。后来林则徐被发配边疆，他要求夫人把制怒的牌匾带上，夫人不解地问：“比这贵重的东西你都没拿，带这个干嘛？”林则徐答道：“这才是最宝贵的东西，不管什么时候它都提醒着我。”弘一法师曾说：“处事大忌急躁，急躁则自顾不暇，何暇治世。”遇事沉着冷静，不仅是一种心态，更是一种智慧。心躁容易误事，心静方能从容面对。没有人一开始就懂得静心，从容应对生活的一切，在世事中磨练，始终保持一种安详，才能从静中生觉，觉中生慧。第二，谦退是保身第一法。有时懂得让步不失为一种聪明选择。菜根谭曾言：“处事让一步为高，退步即进步的章本。”人生在世，为人处事极其重要，懂得让步乃是高明之人。让一步是为日后进一步留有余地。笑着让步，一方面减少了口舌之争，另一方面体现了个人涵养，反而会得到别人的敬佩与信任。战国时期，梁国和楚国在自己国家的边境上种瓜，梁国人很勤劳，他们精心培育，细心的除草浇水，所以梁国人种的瓜长是一天比一天好，而楚国则相反，他们不愿意为了种瓜而勤劳工作，楚国的瓜自然也越长越差。楚国人看见梁国人种的瓜，很是嫉妒，便在一天夜里把梁国的瓜大都弄烂了。梁国人发现后很生气，就找当地的县令宋旧说理，也想偷偷地去破坏楚国的瓜，以达到报复的目的。宋旧说：“不要那么小气，你们每天夜里都为楚国的瓜除草浇水，你看楚国会怎样？”于是梁国人便照做了，因此楚国的瓜长得一天比一天好。楚国人很不解，便暗中观察，发现原来是梁国人在为他们打理瓜田，他们很是后悔。最终这件事到了楚国君主那里，楚国君主很是惭愧和感动，
于是用优厚的礼物道歉，请求与梁王结交，两国因此建立了非常好的关系。道德经中说，上善若水，水善利万物而不争。人生在世最高境界是如水一般，滋润万物而不相争。若事事相争，丝毫不懂让步，人生该有多累。做人应学会笑着让步，让步不是怯懦，不是怂，而是人生大智慧，是人格魅力的体现。三，涵容是处人第一法。孔子说，君子和而不同，与人相处如果无法理解，最好的办法就是去试着包容与尊重。富弼和范仲淹都是北宋时期的名相，范仲淹比富弼大15岁，他第一次见到富弼时就夸道，这是王佐之才啊，于是替他做媒，让他成为晏殊的女婿。可是两人虽然是好友，也会有意见不同的时候。清历3年夏，山东一带发生兵变，当地县官面对乱兵，不仅没有抵抗，反而给他们送礼。富弼生气地说，这些人都应该被判死罪，否则就没人再提倡正气了。范仲淹则说，这些县官又没有兵力，若贸然围剿，只会让百姓受苦，杀了县官不是立法本意。富弼不以为然，和范仲淹吵得面红耳赤。有人觉得富弼意气用事，劝他，你难道忘了范先生对你的恩情了吗？富弼回答说，我同范先生乃君子之交，先生看重我是因为我有独立见解，并非让我诸事随声附和。范仲淹听后感慨道，我欣赏富弼就是因为这个原因啊。富弼和范仲淹虽然对这件事的看法不一致，但这并不影响两人的交情。他们在惺惺相惜中和而不同，既赢得了对方的尊重，又坚持了自我，这大概就是友谊最好的模样。《礼记》有言，乐者为同，离者为异，同则相亲，异则相敬。君子如水，有容乃大。越是有眼界的人，越懂得这世界广阔，越能尊重彼此的差异。提出自己的看法是本能，容纳别人的想法却是一种本事。君子的过人之处就在于懂得容纳别人的想法。四，洒脱是养心第一法。老话讲得好，心中有事三界窄，心中无事一床宽。所谓无事，并不是不做事不想事，而是不把事情往心里搁。尚未成名时，身份卑微的艺术家难免会遭到外界的热讽和冷遇，齐白石先生也是如此。清末文豪王凯运是齐白石的恩师，素有兵谏之称，他看人没看走眼，看诗却看走眼了。齐白石的旧体诗被他审校为薛蟠体。谭延闿是民国时期的高官和有名的书法家，颜体字写得出神入化，他同样看走了眼，居然听信门客丁拔贡胡说齐氏刀法太烂，并且将齐白石镌刻的10余方藏书印磨平。面对外界的贬损，齐白石体现出了强大的心理承受能力。他说，话好不好，诗通不通，谁比谁高明，百年后世自有公平，何必争此一日短长，显得气度不广。他借物言志，体宗术一时妙举传神，任君无厌千回包，转绝临风遍体轻。齐白石心胸豁达，性情洒脱，不把这些戏言放在心上，一直在文化艺术上精益求精，最终成了世人心中的大师。林语堂曾写道，无事是去除了生命焦渴，像秋天的潭水那样澄明幽静，清澈无染，明白没有挂碍。
无论曾经历过多少事，余生都要学会让大事要化小，小事化了。只要心不为事扰，自然可以让自己保持平和与洒脱的状态。做一个心中不装饰的人，以从容之姿，品尝生活真味，享受当下幸福。大学中说，自天子以至于庶人，皆以修身为本。人生逆旅便是修行，人生的许多酸甜苦辣咸，人情冷暖，只能我们自己去品尝。如何走出自己的一条生路，离不开对修行法门的参悟。每一顿悟都是修行路上的每一段成长。内求于心，外修于道，保持一种持重守成的心态，淡然面对世事，自然修得通达。人生海海，心在路上，愿你在前行中顿悟，顿悟中前行。好了，这就是今天我们想和大家分享到的内容。更多美文也请你继续关注我们，也欢迎把我们推荐给你的朋友和家人，一起在阅读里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晚安，亲爱的。